错，冷气又不凉了，到底是怎样啊？是不是要补冷媒啊？你是不是觉得每次冷气不能要灌冷媒的？不是吗？不然为什么冷气不凉？其实冷气不能还有很多种原因，冷媒只是其中之一而已。那还有什么其他的原因？如果出风量小，就有可能是滤网堵塞，可能就检查一下滤网。那如果是冷气风扇故障，通常是怠速时不冷，但高速行驶的时候就正常。再来有可能是因为压缩机故障，性能下降。如果真的是压缩机故障的话，那就是要来找我们维修喽。那我要怎么知道是压缩机故障？压缩机故障通常搭配几个症状一起判断，比如声音异常、出风不良。如果还是不确定，最好交给专业去诊断，这样比较保险。